这些，这都是你应得的。因为韩剧《暴风圈》女主的台词争议，导致她代言的品牌评论区里全是网友们的抵制。现在海外知名的某博、某书、抖音上删除了全智贤相关的博文，伯爵的官网上某博、某书也进行了删除，旗舰店更是下架了全智贤的海报。而今年，全智贤还在中国出席了伯爵的发布会，代言的 LV 在某书、某博、抖音上品牌官方账号均进行了删除。即使还没有进行检验，但说明我们的抵制还是有用的。它已经失去了中国市场，商业价值必定受到影响。有些韩星总喜欢在某博营销买热搜，这是因为他们要拿中国的热搜数据去忽悠品牌方，拿到代言资源。全智贤，你本可以优雅的老去，不要在这争着一出。